哦，以为是大雪，一宿没睡好觉。12点半了，说是要下大雪，这也没下呀。我看有很多兄弟留言给我啊，说怎么可能在这么单薄的帐篷里睡觉呢？其实这么说的兄弟可能不太了解，这种帐篷啊是专业的户外4G帐篷，它非常的隔风不透气，然后留有一个小透气口。这个帐篷的面积呢还比较小，一个人呢点一个炉子啊，室内的温度还很高，让你睡个好觉是完全没问题的。应该快到了，打开新时卫星地图，看一看到哪位置了。啊，在这儿。新知卫星地图是一款高清的卫星地图，有很多功能，可以测海拔、测绘、路数规划、轨迹记录，非常方便。地图很高清，在野外啊，有一款高清的卫星地图非常关键，能够清楚的知道你在什么方位，不至于走冤枉路，也不至于迷路。走，继续。终于到了，从这个悬崖下去，这就是我的标点，一定有遗失啊！哇，终于到了，太美了！我天，这里啊，终年不动。下面呢就是个深潭，有狗鱼、翘嘴儿啊、虫虫、鲫鱼、鲤鱼、三花五螺、18子，这里全都有，就看我的运气了。我把锅都背进来了，辣椒都背进来了，香菜、大蒜我都带进来了。我是无论如何都想象不到，连白条都不咬，这个真是神奇了很。去年这个地方我来过2次，最起码白条没少掉。我想吃个白条都这么难吗？这是我最后的尊严了。什么鲤鱼啊、翘嘴岛子、虫虫、狗鱼，这些我都不要。我把要求降到最低，就想吃一个白条，白条都锅、香菜、辣椒，玩手杠。明天我一定能吃上鱼了。饱。今天呢，就是钓了个寂寞，一条没有。接到了不好的消息，完达山1号回来了，我的营地就在他出没的区域，所以返回镇上，正好休整一下。朋友知道这几天我没有游水，特意炖了铁锅炖大鹅，来安慰空军归来。第2天，我将在朋友的引路下挺进另一座大山。